有油吗？好，哎呀呀，太大气了。大气的。油这一套那个肯定是创化肥啊，这个。根本不管费，光往里加水。行，这会儿行了，不吃进去了。为什么你干活？他是干活厂子。嗯。干活就是。干活好点，学没法了，学习。好，还挺能吃嘞。嗯。它挺大。嗯，对。他吃菠菜吧，油菜的。油菜吃。哦。菠菜不吃啊？菠菜不敢喂它，菠菜应该是个凉性的。哎，对。菠菜吃了可能好拉肚子。哎。油菜可以。胡萝卜可以吃。啊，胡萝卜啊。甜啊，胡萝卜。对。是。又不吃了。刷墙的一刀，一刀，一刀，那是用笔的一刀，这是干到一刀，不是，哎，这最后就用那个，可不，那个挺好，我马上喝火，清爽巴掌了，能把它糊糊里，这胡同旁一看挺好，哈哈，没法看，哎，哎，这种可能说什么人来挺好的，你这饭呢都能干着。不吃。你看他这说了吗？他们这，他们这下的，年轻的，这干的多，不比老人啥地方？在这个工厂，剩下的呀，那都没一块儿。都不愿吃了，是吧？这没用，这是葱，这肠子都是葱，肠子全是葱的，管的是香啊。你看我能看他也吃了吧？肠子光吃一个。是咋的？是吧？我看一眼儿。俺说这些活儿。要光用，要光用你说那个，他弄不了，啊，弄不了，看不起来。问问题是在哪个地方呀？就是说呢，这四一二三四，这四个是一样的活，他四个是一样的活，这也是一样的活，就是摞着锯的吧，锯完了打起来就偏了呗。做不到营养。这个活就让咱爸爸干，能让咱爸爸干啊。说话。这个活得多长时间？得四天。这要是干活得麻烦。哎，麻烦。有毛球的。还得紧干，还得紧干。陪他查。四手弄起来。他这个有如果说，他这个像他这个要是拖吧，3天。一个人是吧？3天拖起来，3天拖起来是姑娘，她得干的纯洁了才行。你像有的，他不干得，是吧？他不咋行，啊。练的成干的，不干了。其实干这个活儿，那他的干法，那就是很快，很快。就是养，就是养出一个尺寸的猪啊，他是一个他这个下脚趾头都。还没吃完。他还会找镜头嘞，你看。哈哈哈哈哈。他出来了。你别去，就有那圆的。我开着呢。这个不吃，这边是背锅，炸的，够了吗？我想四五斤了。
按四十五左右左打呗，他就打出来了，最少是打样了。你扯这也不想吃了。其实这个心理提升的这个强化，这个强化一点。严实点，你严实点，咱严实。第一次拿不拿面包，一看就是打人的。第二次你起来，你把椅子给他呗，靠着个背呗。靠个背。靠背上。一天喂几次的？一天喂两次。咱妈的活吃吧。他一看他就知道，不用，给我点干点，你别再给。给他洗的，还有家里好几个。好几个。嗯。哎呦，是吗？为了他开的工头。哎呦，娘呀！他住了一个复式房子，后来给他姑，他姑姑不舍得开房，开空调，他就送人了。啊，冷还不行是吧？这不底下还加热膜。哎呦，咱要干活去活。电视里边那个黑颜色的。啊。那个灯170块，169块，是吗？他就光，他比如说这哪一个光多少的灯？哦，还咱不来，你看哈，还是小的地方是吧？他就是放着盒子放着。哦，这盒子。哎，这盒太大了吧？这盒子小了吧？他进去也不大行。也不大啊，可不。他让做个大盒子呗。哎。他让做个再高了。再高点哈。嗯。除了故宫就是曲阜，曲阜和故宫是完全一样的。真是呀，我得你得付出才行。不出去了，你不愿意。他那宾馆上，就是一户烧啤酒。他不能比故宫高，那是光在住的屋，他不能比他高。这玩意还长是吧？长，咱不能长到多大。哦。他这就是，你看了吗？吃饱了啊，差不多了。